这可能是电影跟现实最大的差距。你看这架飞机在飞行过程中，窗都裂开了，为什么没有像电影演的那样，因为舱内施压而把人吸出窗外呢？其实并不一定啊，因为还要看飞行的高度以及飞行的速度，甚至还会特意设计一个小窗，这小窗不仅能打开，而且还能把手伸出去。当然了，只要你想把脚伸出去也不是不行，这样的操作不会对飞机产生任何影响，最多就是因为空气的阻力，伸出去的手不受控制而已，又或者是压力原因，手腕还会有点轻微疼痛。而有意思的是，我那调皮的女朋友有一次把整只胳膊都伸出窗外，手臂上的皮肤被气流吹得像果冻一样。短短的，那么视频开头的其实是一架老款客机，窗户通常都是双层设计的，主要是为了隔热、隔音和保护作用。像一些年份较久的机型，整块内窗脱落下来也是很常见的，所以只是内层玻璃裂开的话，其实是没有什么影响的。哪怕是外层玻璃破裂了，一般民航飞机7、8千米的飞行高度，其实只要系了安全带，那么除了发型乱点、氧气少点